喝奶茶。对，还有啊，不给我喝，不让你不给我喝。都是我爸爸。你爸爸出差了，他回来我就喝光了。谁帮帮我呀？谁也不会来帮助你，告诉你爸爸的。嘿，来，喝奶茶，给他打开，倒到我杯子里。搅拌一下，求求你了，不给不给，嘿嘿，千万不能发生666，告诉他爸爸哟。不去吧，真甜真好喝，走喽。